李港客，淡溪水影，雾山苍茫，染雾泰国下，雷蒙几啊年，凤花青翠，朴实亲切。高边溪流水，阿里港上水，水源澎湃，物产青草，金蕉敏豆仔，枣仔红桥仔，红庙白庙，闽客融合，雪峰建议亭，文化的肥德。广僻四海，海天福耀，大慈妈祖报，大悲观音妈，莲霄宝殿的天公祖，双子宫鸭，李港人的大马，李岭大桥趟佛光山，李港大桥连土库的心肝，水源澎湃，物件好食，信国牛肉面，片食配猪脚。月光照水，头顶笑池，齐心在打拼，做阵在掠鱼。河边公园，绿虫笑声，把水的舟仔，点点头咧咧。淡溪水长，雾山苍茫，娇娇的白云，青青的天顶，雷蒙染雾，青春毋忘。泰国下溪水，阿里港上水。